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20年12月22日，星期二。这个视频呢，我想跟大家聊一下马云最近说的一句话。最近呢，在网上有好多的这种转载或者是引用，说马云呢现在又出来回应关于中国现在呢要打击这个垄断，要反垄断这件事情。马云就说呢，不是说把村里的地主打死，你就能富起来，这么一句话被广泛的引用和讨论。他是什么时候说的，在一个什么场合说的，现在我不知道，我查了半天呢，我没有查到关于他什么时候说的，在什么场合说的，以及他本人这个讲话的语音，我没有查到，但是呢，现在引用的是相当的多呀。那如果说马云呢，他这么说的话，再结合他前一段时间在他的那个蚂蚁金服上市的前期，他所说的那些狂妄的话，招致了他被约谈，然后呢，他蚂蚁金服上市呢被叫停这件事情，我就觉得这个马云呢，真是越来越狂妄了。他可能也不是越来越狂妄，他已然是很狂妄了。他呢，就完全是把他自己呢当成了地主，而且呢，他是那种富可敌国的大地主。他认为呢，他就可以指点江山，他一指点呢，别人就得听，就是他已经进入了这么一个状态。而其实呢，我觉得马云呢，他还真的是一个可以说是一个井底之蛙，他不了解这个世界。他不应该不了解，但是呢，他表现出来的他还真是不了解。比如说，他在前一段时间，他炮轰中国的这个大银行机构，他炮轰中国的这个监管机构，他就展示了这种目中无人。不是说这些大的银行机构不可以炮轰，不是说中国的监管机构不可以炮轰。但是呢，他出来就是说呢，你们就是不对，你们就得应该按照我说的来做。而他说的那些观点呀，都是为了他自己的利益，根本就不管呢大形势的，已经被证明了大家呢都在做的一些事情，他根本就不管。你比如说，他说，哎呀，那些大的银行啊，都是这些当铺思维呀。当铺思维早就已经过时了，还要什么担保啊？担保已经都过时了。就这句话呢，就是表现出来，我认为你马云到底懂不懂啊？你有没有去了解这个世界呀？这个世界上任何的一个金融机构，他要把钱贷出去的话，他不要求担保吗？什么叫房屋贷款呀？房屋贷款叫 mortgage，对吧？英文叫 mortgage。任何一个房屋贷款，你本身你都是拿这个房屋抵押给银行的。当你这个贷款你还不清的时候，银行就拍卖你的房子。为什么要拍卖你的房子？就是因为你这个程序呢，是把这个房子就抵押给银行了呀。谁借钱出去的时候，你不得有一个保障啊，对不对？马云他那样呢，他纯粹是一个忽悠啊！他借钱给别人的时候，难道说就随便借呀？他也得有一个保障吧，对不对？那种村里面的二愣子、二溜子，他能借给他钱吗？他能借给他们很多钱吗？你马云应该是也不会呀。他就是为了抨击，当他需要向银行借钱的时候呢，银行收他的一个比例，拿一个比例来作为抵押，他就不干了。他是说这个，好多人呢，听了这话呢，其实不知道他这个话背后的原因是什么。还有呢，他说呀，他这个金融体系呢，不是靠那些监管机构的老爷们，他们来制作一些规定，那些规定呢，就是一些文件，不是靠那些纸张来形成这金融机制、金融体系的。金融体系呢，要在市场当中发明创造，来创新，来形成这个金融机制。他的意思就是说呢，他那个就行。
那他发了这些个言论之后呢，被约谈被叫停，有很多人就不明白，就觉得说呢，是马云得罪了那些大银行，得罪了那些金融机构，那些老爷们，得罪了那个监管机构，那些老爷们才被打压的。人们其实就不明白这一点，这就是监管机构对马云的这种监管，是为了防止他闯大祸。关于这一点呢，我前些天专门做了一个视频来讲解了这件事情。我自认为呢，我对这件事情的看法还是很正确的，我也有理论基础，别看我不是金融专家，但是我也学了一些基础知识，我认为我那个讲的还不错。如果你想了解的话，你可以去看看那个详情，去看我那视频。那今天我这视频呢，我就是想说，这个马云这一次又出来炮轰，反垄断他就出来炮轰。他说这些大的企业呀，哪里有什么垄断呀，都不存在什么垄断，只是暂时领先而已，谁都没有办法来垄断未来。这话呢又绝对是外行了。那他说你马云你也不听一听，你不是会英文吗？你不是是英文老师吗？那你也不去听一听啊。最近欧洲就在对美国的这些大的电商们，这些网络巨头们，对他们进行了很重的罚款，原因就是他们垄断呀。还有美国对于 Google 最近来并购一些这个公司也给他叫停了，就是因为它会垄断呀。垄断的坏处呢，就是消除了竞争，压制了竞争。如果没有竞争的话，就是我们这些普通大众受害呀。马云把他自己呢比作是地主，你想想看，如果这个村里面有一个大地主，然后这村里面呢这些土地全都是他的，只有他在出租这些土地，没有其他的地主和他进行竞争，这就叫垄断。那在这种情况下，对不对，所有的村民就只能来租他的土地的话，那他说多少租金就是多少租金呢？他甚至说他看上了杨白劳的女儿喜儿，那杨白劳都不得不把喜儿就给他呀，他就可以欺男霸女啊，对不对？这样的地主难道不应该给他打死吗？不应该给他抓起来吗？咱们不说打死，对吧，看他犯的罪有多重了。所谓的打死就是说让他不再成为这样的地主，说你这个地主身上的标签呢，不仅仅是富这一个特征啊，如果你为富不仁的话，如果你违法犯罪的话，如果你欺男霸女的话，该不该制裁你？当然该制裁你了。而且制裁你的目的也不是说就是别人就想成为跟你一样富或者成为富人，那是另外一回事儿。当你垄断的时候，就得消除这种垄断。中国共产党当初的时候呢，就是打土豪分田地是他们的一个口号。说实在的，以前我也不理解打土豪分田地，我认为你就不应该打土豪分田地。如果那些遵纪守法的人家是合理来的，辛苦的劳动得来那些土地，你凭什么给人分了呀？我也不理解这个。但是呢，我们现在看到哈，西方他们现在也在反对这个垄断。你要是垄断的话，你必须得拆分了。我现在看到欧洲呢，欧盟就在讨论这个，要求他们你太大了，你必须得拆分。是怎么个拆分法？其实我现在也不太清楚，刚刚接触到这些概念。那现在呢，我就想给它拆分的话，那和就是共产党想当年打土豪分田地，觉得是不是差不多呀？马云呢，他就是觉得他自己啊了不起，他富可敌国，他还忘了他是怎么富的。他觉得他的富呢，是他应当应分的，是他自己的才华，是他自己的功劳，并没有什么政府啊人民啊在这里面的给他贡献的一份力量，对他的一个配合。他不这么认为，他还觉得他是这个世界的救世主呢，他可能就是这么认为的。
作为一个救世主，就是说什么都行，对吧？作为一个救世主就可以对你们指指点点，我给你们支个招，你们就得照着做。他对什么他都敢指点。我刚才我还看了他有一段那个视频，他说中国的演员根本就不会演戏，他们只会演一个角色，那就是农民。农民这个角色呢，谁演都像。这个是一段，我在网上看了一段，我不知道他这个语言环境是什么，上下文是怎么回事，为什么要说这话。就是说马云呢，他就认为他现在富，他富可敌国，他对任何事儿他都可以进行指导，甚至呢还不是说指导，就可以进行命令，谁不听我的谁是个傻叉。那前一阵子呢，这个蚂蚁金服上市这事儿呢，我那天做了一个视频，我还说呢，马云呢现在想明白了，看来他现在呢其实没想明白，这反垄断的这事儿呢他都没想明白，这公司呢绝不能让他做大了。那中国呢是从这个一穷二白开始发展的，那从让一部分人呢先富起来，越来越富越来越不富，那这些富人呢就以为说他们可以无穷富了。现在中国政府已经到了时候要控制这些富人，你富到什么程度的时候了。那我在前面的视频当中呢，我就提到了中共中央最近几天呢所开的一个中央经济工作会议，这个会议呢上面有好多的大量的内容。那现在呢我也想引用呢它其中关于这个监管层面的内容。这次会议呢就是说中国呢应该继续实施积极的财政政策和稳健的货币政策。那积极的，什么叫积极的财政政策呢？就是提质增效，就是提高质量增加效率，并且呢让它更可持续，这就是积极的财政政策。还有呢就是更稳健的货币政策，既灵活精准又合理适度。在监管的层面上呢，就要强化反垄断和防止资本的无序扩张。看到了吗？这个呢说的就是这个马云啊，你这个资本你不能够无序的扩张，这个公司呢你不能够越做越大，各个行业全都在你的控制之下。中国这个公司呢支持你们做大，你做大了以后呢，你应该到国际社会上去增加在国际社会的竞争力，而不是在中国自己的国内狂割韭菜。马云如果没有一个正确的认识，不能够摆正自己的位置的话，我估计他后面吃亏还有的吃。好，我这个视频呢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